兄弟。13岁，初一开始，他是我的同桌，那句你好哥们成了我们友情的开始。14岁，我们每天约定早上一起上学，放学一起回家。不知道那个时候的友谊为什么那么简单，那条回家的必经之路伴随我们的成长。15岁，那天是我的生日，外面下着大雨，他浑身泥泞地敲开了我家的门。那个不精致的盒子里装着我想要了很久的礼物，他笑眯眯地说道：“这是老子这个月的零花钱，都给你花了。儿子，生日快乐，咱们要做一辈子的兄弟。”17岁，我喜欢上隔壁班的一个女生，她每天帮我传纸条，帮我送礼物，求着她和我见面。18岁，高考结束，她考上了满意的大学，而我名落孙山。那天咱们去了一个小摊，我说道：“儿子，好好念书，爸爸要去外面闯一闯，等我以后成大老板，来我公司打工。”其实眼泪早就控制不住了。那天是我们人生第一次喝酒，喝得酩酊大醉，说了很多豪情壮志的话。第二天送别的火车站，那次拥抱也成了最不想要的离别。23岁，慢慢的我发现兄弟之间联系变得少了。我5年没有回家，外面的生活没有朋友圈里发的那么快乐，不知道吃了多少苦，受了多少罪。他在学校里认真求学，那天他打来电话说过得怎么样？你也真是1年打一次电话。我笑眯眯的说道：“我不是就要当老板了吗？每天日理万机，你得理解。”他说挺想我的。两人寒暄了几句，挂掉电话，眼泪流了下来。28岁那天接到他的电话，他说：“你忙啥呢？下个月我结婚，不管你在哪里都得回来，你必须当我的伴郎，媳妇啥的都给你准备好了，一定到位。”我说行，一定到。这个月我在工地扛起了水泥，不过我觉得没有那么累，想着一定要包一个最大的红包给我的兄弟。婚礼的前几天我回到家，我们一起去了当初的小摊喝酒，笑着把这些年经过简单说了一下，结果我又喝醉了。29岁，他事业有成，我漂泊不定。那天又是我的生日，没有祝福，没有礼物，没有惊喜。晚上我一个人拿着瓶酒，看着月亮，唱着生日快乐歌，想想迷茫的人生，想想苦难的自己，真不应该年少的时候把那么多的精力都放在了别处。晚上11点，他打来了电话，说：“兄弟，我是最后一个祝福的吧，生日快乐，我知道你过得不好，给我发个位置，我来接你回家，咱们还在一起，再也不分开。”我哽咽了，不知过了多久，说道：“好兄弟，等我回家。”40岁，已过中年，现在的我们都有了美满的家庭，成功的事业。偶尔聚在一起时，我们还会和小孩说起小时候的那些往事，看着女人们在厨房里忙活，孩子们在一起打闹，我们会相视一笑。现在不就是我们期盼的长大吗？50岁，他生意失败，一夜之间头发全白，我找了我们去过的所有地方，都没能找到。我担心他会想不开。突然我想到了小时候我们放风筝的那个凉亭，我一个人走过去，看他默默地站在那里，我拍拍他的背，和他说：“兄弟，这回我带你回家。”那天晚上我一夜没睡，想了好久，最后还是下了决定出去走走。第二天我拿了全部积蓄和所有家当，说道：“兄弟，当年我们不也是什么都没有吗？现在孩子们也长大了，咱们也花不了啥，等一切过去了，咱们出去转转，找找童年。”70岁那天下午，我们坐在院子的长椅上喝着茶，孩子们在忙前忙后，孙子孙女在嬉笑打闹。想想人的一生就这么快，时光真是好不经用，好像还有很多话没说，很多事没做，我们就已经变老了。生活也许精彩，也许平淡，这都不重要了，重要的是我们已经不期而至，还能听风而语，笑谈人生，这不就是最精彩的一生吗？80岁他走了那天，我没有流泪，闭上眼睛想起我们的一生，从那句你好开始，到没来得及说的那句再见，想着这些年经历的种种，我没有遗憾。大家都劝我别太悲伤，可能人过于伤心的时候就没有了表情。我说没事，我还好，还好。所有人都不明白，为什么我看着那张照片说了句下辈子还做兄弟。是啊，人生就是从那句你好开始，到最后的那句没来得及说的再见。友谊这个东西很神奇，伴随我们的成长，一辈子有个人能懂你就挺好。谢谢观看，点赞支持一下啊。